个叫做天堂的游戏。那这个游戏呢，它比较特别的地方是，它是一个很古早的回忆，就大概是我国中、高中那个时候，很多人都有在玩这样子。对，那我选的职业是法师，我们有学到很多法术的技能这样子。然后这个是外面的伺服器，然后我们等一下8点会有一个守塔的活动，那我们现在就在等参与这个守塔的活动，带大家回味一下这个游戏。没有魔宝，赶快买2个。买1个应该够用。OK， 没问题，设定成功。那我们就等8点开始去参加守塔。这个守塔呢，就是在这个地图里面，然后等一下地图的中间会有一只塔，那我们需要保护这只塔不要被怪兽打倒。我们要在那个指定的波数把这个塔守护起来，然后清除所有的怪物，就这样子。那就等5分钟后守塔就开始了。如果有喜欢玩天堂的朋友也可以在下方的留言，或者是给我你的 DC 频道，我们认识一起玩。目前我这只法师练到现在是52等，没有多久，然后智力是32。我是点体18，精神16出生。为什么精神会这么高？是因为穿了其他的装备，那有加精神这样子。魅力这个也是去撑的。变好，不然等下没有变身就尴尬了。天堂是算比较古早的游戏，然后还到现在都还存活的，像以前比较早的17时代啊，还有什么魔力宝贝啊，还有那个什么仙境，几乎很多都已经消失在现代年轻人的眼中了。但是像天堂，它现在还是有很多伺服器在外面有在运作这样子，而且是一直开到那个2啊，天堂2啊，天堂 N 之类的。真的是很多人他一个比较早期的回忆，真的到现在我还是觉得还蛮喜欢玩的。靠，会不会没有人来打守塔？所以现在是我一个人要来守这个塔吗？而且我们刚好可以看一下一只52人的法师能有多强，看看我们能撑到第几波，还是需要有人来帮啊，不然等一下被打出去很尴尬。有玩家进来帮忙，看起来这个变身看起来是55等的吧？那他比我高3等，这只应该是55到60等之间的变身。还没开始吗？8点05分了呢。中秋节迟到吗？那守塔开始这边还会是倒数，然后等一下我们就是要守护这只塔。法师在这种状态，唯一缺点就是要我把塔推掉。我直接被守塔打死，这怪也太多了吧！我喝水没有设定好，设定到别的，因为守塔我们失败了，那我们就只能去参与其他的。现在去参加这边的那个中秋活动，看一下。刚刚守塔打了不少东西。
现在还有什么呢？法师，剩下有德雷克。哦，克特也还活着，可是克特的话，我们一只51等的法师，基本上我们是打不死的。不死鸟、巨女花，剩下的都是一些我们打不死的王。好吧，那我们就去参加中秋活动，买一张10楼、20楼，还有希望的带大家回忆一下这个地方。这是现在中秋地图，我设定一下快捷。机会可以钓一些，可以钓这些东西。对，那我们主要打的是这个中秋礼盒这样子。记得这边有一只哦，在这边有一只 BOSS， 看一下它会掉些什么。它会掉的东西就蛮多的，有这种祝福的圣水，就是可以让你的武器变成祝福的，还有这种 VIP 日卡，然后月饼，然后它的等级、血量这些也都会告诉你，还有属性的长靴，还有内衣，也会掉元宝金币，然后还有这种武器的附魔石。这样子，看一下，先来傲慢。这种地方对法师来讲是相对好一一下就已经2-3%了，再绕个一圈，然后我们去一下20楼看一下，我们还是要找一个比较开阔的场地啊，好像这一块，等下走下去那边就是很开阔的地方，因为我等一下大概在几分钟我要出门，所以就大概介绍到这边这样子。那如果你也是喜欢玩天堂的朋友，欢迎你在下方留言你的 DC 或你的那个什么联络方式，我们大家可以约一起玩这样子。这边傲慢的唯一的不好的地方，就是它不会掉钱啊，真的有点，都没有掉钱，这是有点可惜的地方。这真的特别适合法师练功。基本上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回去补一下东西，就是准备要出门了。那今天的直播就到这边哈。好，那喜欢玩天堂的各位，我们下次再见喽。